小龙虾不再是夏天的专属，在肯德基跨年就能吃到龙虾肉。小龙虾堡已经连续8年陪我们跨年了，今年肯德基的跨年新品更丰盛了，直接给咱办了场小龙虾宴，香辣拌小龙虾烤鸡腿堡，你简直不要太好吃，一口下去香辣过瘾。不用剥壳的小龙虾肉，谁懂啊？新升级的香辣热拌龙虾肉，颗颗果酱，吃起来 Q 弹饱满，搭配鸡腿肉，双重肉香，带来新年第一口香辣过瘾。活动期间，新品香辣拌小龙虾烤鸡腿堡和4款经典汉堡任选，2堡只需29.9，3堡只需39.9。浓郁绵密的土豆泥，搭配上香辣无壳的小龙虾肉，跨年解锁肯德基土豆泥的神仙吃法，这一口的含金量谁懂啊？将小龙虾土豆泥铺在小龙虾烤鸡腿堡里，这个搭配谁懂啊？除了这2款新品，阔别3年的白月光香辣拌小龙虾嫩泥5方也将在25年1月4日升级回归，很期待住了，跨年必吃，大家快冲啊！